在这座毛坯房的1楼也有一个挺干净的空房间，我决定把自行车存放在这里，待会儿在这里做饭吃，然后我去2楼搭帐篷睡觉。为什么不睡在这个房间呢？因为对面是一座山，从这个没有遮挡的大门源源不断的吹过来一阵一阵的风，呼呼的，然后吹到这里。这个窗户我发现它是镂空的，底下有一条很大的缝，等于说这阵窗堂风它是2面通风的，所以这里面很冷啊。外面是当地人的牧场。趁着现在天色还没有完全黑，我先去2楼把帐篷搭起来，要不然等一下黑灯瞎火的在2楼搭帐篷会有一点危险。看到身后这个木门挡住了吗？那是电梯井。像这种毛坯房还是白天搭帐篷比较好。我先去把帐篷搭好吧。我高兴得太早了，刚才我到2楼的房间仔细看了一下，房间倒是挺干净的，但厕所里面很脏，有人在里面上了厕所，导致房间里面有一股味道，所以我决定不到那个地方去露营了，就住在自行车的这个房间吧。这个房间虽然冷了一点，但好歹干干净净的，没有任何异味，就住在这里吧。帐篷搭好了，里面铺了3层垫子。这块木板我把它竖起来放，这样上面就只露一条小缝。这样放了以后呢，就没有穿堂风了。这个房间里面顿时暖和了不少。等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再把这个铁架子给它架上去。刚才还搬了一个水泥块，一会儿再用它来堵门。今天晚上用柴火炉做点米饭吃一下。好久没吃米饭了。菜的话就是我昨天卤的猪蹄，还有牛肉，还有卤鸡蛋。这一袋柴火是小卖店那对姐弟他们的妈妈送给我的，我用他们家的超重大斧子自己劈的。门口那有一块煤炭，但是这个房间我现在把它封闭住了。所以在这里面不太适合烧煤炭，那样比较危险。火已经开始烧起来了，而且烧得很旺。我发现这有一个铁钉，不知道铁钉它能不能烧化。我想让火烧旺一点，这样它做饭会快一些，所以多放一些柴火进去。卤的猪蹄放一些进去，这算不算预制菜？这些猪蹄的骨头我已经全部把它们剔掉了，要不然那些骨头带着太重了。现在都是没有骨头的猪蹄。其实我从县城出来的时候是带了绿叶菜的，但是因为天气太冷了，那些菜全部都冻坏了。为了减轻重量，我就把它们都扔掉了。像这种零下18、19度的天气是不能够带绿叶菜的，一带就坏。所以今天就把我卤的这些卤肉全部放进去吧，营养很丰富啊，吃得饱饱的。再放2个卤蛋，卤蛋的颜值高不高？这样一锅煮的话，效率也会快一点。现在把我的高压锅放上去，哇，这跟炼丹炉差不多。哇，这火好恐怖啊，好大呀！这是最小火了，刚才放的柴火有点旺。这么大的火，烧个15分钟，这饭就能吃了，真是高效率啊！仅仅用了1分钟的时间，这高压锅就上气了。
糟糕，我闻到一阵糊味了。第一次用柴火做米饭，我可能烧的有点火太大了，所以它可能里面那个锅底糊了。不知道里面的米饭煮的怎么样？现在我不敢烧火了，就用这个剩余的火苗给它慢慢煨热了。煮了15分钟了，差不多可以了。把它拿到这边来，先放一放气。这放气的过程好解压。看看米饭煮的咋样了？雪白雪白的，上面全是肉，这米饭煮的还可以耶。给这锅香喷喷的米饭调个味，放一点酱油。这蚝油又喷了。今天这里的海拔是4200，海拔每上涨一点，这瓶蚝油就会喷一下。啊，香喷喷的米饭，姐妹们开饭喽！我做的预制菜简直是一流，这样简直太好吃了，在路边的饭店可吃不了这么丰盛。我原来以为我的饭煮糊了，其实只是焦了一点点，就是稍微有一点点焦，嚼起来很香很香，烧出了锅巴。今天这顿饭我给满分。因为这里面放了肘子，还有酱牛肉，还有卤鸡蛋。要是有青菜的话就更好了。如果再来一碗汤，广东靓汤，那更好。不过在户外不能要求太高。半夜12点了，刚才我出去逛了一圈，又到这栋废弃房逛了一圈，一个人都没有。现在准备进去睡觉了。Open the door。早上好呀，我是洪维多。昨天在毛坯房里面睡得很舒服，可能也是因为我昨天骑行了80-90公里，有点累了，所以睡得很香。事实证明，我昨天把水烧开了以后，装进塑料瓶再塞到睡袋里的方法非常的实用。早上起来，这水还有一点温温的，可以用来刷牙洗脸。早上7点就起来了，躲在帐篷里剪了4个小时的视频，现在快11点半了，外面出了一点太阳，有太阳就不会那么冷。虽然现在是零下11度，但是阳光照在身上就会暖和一些。昨天晚上我用门板抠住了门，但是上面还留有一条缝。
窗户那里也是漏风的，一晚上穿堂风呼呼的吹，早上起来我就有点流鼻涕，不过我觉得问题不大。这边的气候是又寒冷，大风刮，又干燥，看着地上结的冰。中午12点钟，这阳光晒着它也不化。昨天晚上在加油站这里打了3升水，刚才我又去打了1升。有加油站就是好啊，在外面加油站都是可以免费提供热水的，可惜在西藏要隔几十公里才有一座加油站。玉龙镇算是西藏比较大的镇子了，但是冬天的话非常的冷清。瞧着四周的店铺，我站在一个十字路口，这里几乎都关门了。就在我的斜对面有一家超市开了门，我准备进去买点吃的喝的。我想买点绿叶菜，这白菜也是不耐放的，隔一夜就冻成冰了，冻成冰以后就不好吃了。这里居然有广东菜心，太让人感动了，还有菠菜。这种香菇居然很新鲜，拿4个回去，可以做香菇卤肉饭。拿个可乐流鼻水喝一下，会好受一点。幸好我在县城买了卫生巾，像这个2条就要16块钱，1条8块钱。我之前买3条是10块钱，1条3块多，都来不及月经了，给我闭经。我骑到昌都去过年。在昌都过年啊？你为什么不在老家过年呢？我老家在广东，我从广东骑了3个多月才骑到这里。就你自己啊？还是你们一个队？我就一个人。妈，你太厉害了！然后我是说，在这过年期间就一直在昌都玩。对，要不然过年没法继续嘛。在路上很多店都关门回家了，就是吃饭这些都没有。对，啥都没有。那你怎么不约一个人一起呢？没有那种。对啊，我几个月在外面，你说谁有空啊？是不是？我这个年龄20多岁，大家都上班。哎呀，就是你20多岁，为什么会这样想要到拉萨呢？年轻才去玩嘛，年轻才出来玩嘛。年纪大了哪有时间啊？现在要不就是很年轻，要不就是那种退休的。你哪一年的？我97年的。妈，比我还小得多。刚好到没人的地方，你也会自己睡觉吗？我搭帐篷啊，我在你们底下，那底下有个空房子，我在里面搭帐篷。啊，你就自己，你不怕吗？怕啥呀？怕啥呀？勇者无敌。我走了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开超市的女老板过2天也要回内地过年了，我也要抓紧时间去昌都过年。到时候我去洗个澡，买一些年货，再找一个好点的露营地，好好的过个年。像不像眼镜蛇出洞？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海拔到了4200米，河流完全凝固冰封了。大雪刮过来了，